虚卦告诉我们，合理的需求应当得到满足，但在现实生活中，追求合理需要的过程往往步步艰险，这是为何呢？我们该如何应对这些问题呢？在明白了虚要等待的道理后，通过虚卦六爻的演进，我们又将获得怎样的人生智慧呢？台湾师范大学曾仕强教授将引领我们一起感悟易经的智慧，请继续关注待机之道。一个人要生活，他就很多欲望，因此呢，他就必须要想办法去满足。这个从正面来讲，它是一种良好的驱动力，使得你很积极、很上进。但是从负面来看，你会发现，就是自己跟自己过不去。所以，虚卦它下卦是乾。钱就是说你是君子，你很干将，你很求上进，但是你这一辈子肯定是劳碌命，就这么简单。所以当我们鼓励小孩，你要怎么样，你要怎么样，我们嘴巴说我爱你，所以才鼓励你，实际上你已经在害他了，害他一辈子紧张、忙碌、苦恼。这就是一阴一阳之谓道。因为虚卦的上卦它是坎，坎就是说危险，两个上下合起来告诉我们，就算你一个人再刚健、再积极、再奋发，你也免不了处处都是风险，所以还是要适可而止，不要过分。你看它六个爻很有意思的，初九是单位的，九三单位，六四单位，九五单位，三六也单位，它有六分之五是单位，可见需要只要是正当的，它就没有什么好回避的，你也不能回避。九二不单位，为什么？我们等等再说，先看初九。初九讲得非常清楚，虚与交，利用恒，无咎。这什么意思？就是一个年轻人刚刚进入社会，他就好像呢还没有进城一样，在郊外。各位想象一下，当你在郊外的时候，你有什么感觉？你的步调自然比较慢，你去看城里面人讲走路啊快得不得了，可是你到乡下去看，他们都慢腾腾的。为什么会这样？因为他心里知道嘛，我现在在郊外，我不管要进哪个城都要有一个过程，不是说马上就给人进去，那急不得嘛，那急不得你何用急呢？这就告诉我们，一个年轻人刚刚进入社会，你想买房子，你知道买不起；你想快速升官，做不到；你想发大财，不可能。你反正要走哪条路，你都要有个漫长的，所以你就不急了嘛。如果这时候急，那就是虐待自己。所以不急还好啊，你不急会怎么样？会培养你的有恒的这种修养。有恒才是成功的根本，慢慢来嘛，急什么？因为急也没有用，所以无咎。无咎就是说你有这种素养，你明白自己的处境，你不要好高骛远，不要想一夜之间就能够功成名就，你就没有后遗症了。你看有些年纪轻轻就发神经了，有些年轻轻轻逼到自己跳楼了，有些人年纪轻轻弄得你完全没有羞耻心，就是你没有看到初九虚与交，你急什么呢？急也没有用，不如怎么样？利用恒，利用这个时间来培养自己的耐性，培养自己的恒心，你就无咎了。
需挂六爻、五爻当位。即使说，如果需求合理，我们应当尽力争取，在争取的过程中，首先要有恒心。这是虚卦初爻对我们的告诫。二爻是虚卦中唯一不当位的一爻，那么阳爻居阴位，我们应当注意什么呢？九二是什么？虚与杀，小有缘，终极。什么叫虚与杀？因为你所要的东西是什么？就是水池嘛，充满了危险，可是你还是要去啊，因为你要生存，你要生活，你必须要面对挑战的。为什么这么危险的东西，它会五个爻都当位？就说你只要震荡，你不能躲避，你非往前走不可。当你从郊外一直向河旁边走的时候，你走到地上踩到沙的时候，你就知道这个河快进了，已经快了。你在郊外的时候，大家都知道很遥远，所以彼此之间没有什么竞争。可是你踩到沙的时候，你的沙会使得你脚会痛。为什么呢？因为竞争人就多了嘛。当需要很遥远的时候，人家不会跟你争，反正你要不到我要不到，大家客客气气算了。可是眼看着就要到手了，只有一个职位，七八个人竞争，十几个人都要，这时候怎么样？小有言就开始闲言闲语，说看你个样子你也想争取吗？啊，你不要了，要到也没有用啊。哦，你这么积极，是不是你爸爸给你拉好关系？他就破坏你、抹黑你、扭曲你，弄得你这样也不对，那也不是。当传来了消息，说上面那个缺是要提拔你的，所有人看到你啊，都没有一句好话的。哎呀，你真会拍马屁呀！哎呀，你是不是谁的小舅子啊？哎呀，你怎么？你怎么办？你怎么办呢？小有言是很烦的的。你不听他，你按照你既定的方针，按照你既定的方向，你采用你合理的方式，最终是吉祥的。因为这是你必须要经过的，谁叫你阳居阴位呢？居卦卦象上坎下乾。即是说显在前，那么经历了虚卦二爻行中道或吉祥的阶段后，我们将面临怎样的境况呢？虚卦九三爻最接近上坎，预示了濒临危险，这时我们当如何应对呢？然后再往上走，靠近河边了，快要得手了，快要到手了，虚与泥，那开始啊，鞋子沾满了泥巴，因为沙在过去就是泥，泥过去就是水了。虚与泥，自扣自。什么叫自扣自？就是你本身都寸步难行的，偏偏这时候呢，又招惹那种一大堆敌人来的，因为这时候是竞争最激烈的时候。你一个小目标，大家都想要，你就算很勉强，已经快到手的时候，你都不一定能够到手，看得到拿不到，你怎么办？所以这时候最好的办法就是不要自讨苦吃，我尽人事听天命。你看孔子讲尽人事听天命，就是讲叫九三爻嘛。我年纪轻轻我出来，我第一个记得，中国人是不能讨好的，但是中国人也是不能得罪的。我第二个要记住，我在学校学的那一套是很单纯的，可是我一到社会上，我就知道，哇，怎么那么复杂？为什么老师没有教？因为老师也不知道啊，他自己也没有经历过嘛，那只要靠自己摸索，
就是谨慎小心，步步为营，才想起，哎呀，原来妈妈小时候讲的话是对的。你要小心了、啊，你要小心了、啊。但是小都听不懂，现在终于懂了，不小心不行。但要小心什么呢？也不知道。这就是初九，所以你只好有恒，你只好细心，只好稍微缓慢一点，你才能无咎嘛。可是你老这样，就显得很消极、很保守了。那怎么办呢？那你只好鼓起勇气啊，又往前走。任何东西千万记住，当你快到手的时候，你都是人家看不顺眼的。你看小孩子进了学校，他就开始有成绩了，成绩单一发下来就开始看了，你考几分，我考几分。然后你拿到第一名的时候，你就知道自扣自了，你已经得罪了很多人。可是你能怎么样？我问你，你能怎么样？所以为什么要讲走正道、走合理，就这个道理啊。任何事情先要了解自己的份在哪里，你就知道该要的我会用心去做，不该要的我根本就不用去想它，你想它干什么？好，该要的我也不一定要得到。所以从小啊，我们就应该教小孩，你可以说你该要，但是你不能说你一定要得到，因为天下没有公平这回事，没有，只有公正。这种公正跟公平，很多人是分不开的啦。一个领导，你跟你的干部讲说，我很抱歉，因为资源不充足。虚卦就是告诉我们，资源是永远不充足的，机会永远是稀少的。那如果大家都有，那大家要争气干什么？反正我懒惰也有份，那我争气干什么呢？我身为领导，我只能公正，我根本无法公平。你看我们现在要派三个人到日本去考察，哦，大家都想去，你怎么办？我问你，你怎么办呢？你按照什么标准？大家都是不服的嘛。所以我们现在不得不采用一个办法，但是我先告诉各位，这三个人去了以后，下一次没有他们份了，大家心就平了。你不能每次都是这几个人、啊、那就包庇了，那就假公济私了。要不怎么能刚好选来选去就选他们几个呢？所以我们会讲的，哎，怎么轮流起来呢？那不轮流怎么样问你？所以很多事情我们一直骂，骂了几十年，骂了几百年，最后改不了，你就知道你无法改，因为这是实际的状况，不是空谈理论可以解决的。孔子讲尽人事知天命，在激烈的竞争中，我们应当摆正自己的位置，清楚自己的所需，全力以赴去争取。六四爻作为虚卦上坎的开始，想争已进入险境，此时我们应当怎样做才能脱离险境呢？现在我们又进入上卦了，开始危险已经到了你的肩膀上了，房子已经买了，官已经升了，名已经出了，糟糕啊！六四爻，虚以穴，出自穴。你才知道，原来这都是血汗赚来的钱所得到的，这都是血汗所谋取到的一种负担。你看，很多人真的要是一生的官以后，真的没有兴趣，早知道不要这么辛苦。因为那是你牺牲了多少东西才换得的，到时候你会觉得划不来，很划不来。为了个房子，从现在开始每个月都苦恼；为了个房子特别豪华，所有朋友都不敢来往。为什么？你住的房子比你的领导还好，那你死定了。他就开始问你钱从哪里来，
你怎么这么有办法？很多年轻人他是没有这种脑筋的，最后搞得身心疲惫，然后就开始怨天尤人了、啊。这个社会呀、啊、不行了、啊，人类呀、啊、不长进了、啊，只有我最好啊，所以这么苦恼啊，自作自受。所以到了六四啊，你就知道啊，吸蚁穴这个穴从哪里来？出自穴都是你自己的心穴呀、啊，那怎么办？已经走到这个地步了，哼，那你就要怎么样？要很冷静的来看着时事的变化，来自我调试。人唯一的办法就是这四个字，叫做自我调试。老蒋，我们近百年来，我们一直啊想改变别人，这是笑话。哈、哦，中国人这样不对，那样不对，要改变，改到最后，你看秦始皇就好了，把所有书烧掉，把所有读书人杀掉，有什么用？秦始皇死了，中国人还是中国人。在合理需要获得满足的过程中，每个人都历经艰辛，步步谨慎小心，经历了种种努力、忍耐与恒久的坚持后，事情发展小有成就。虚卦九五爻说：“虚与九实，真吉。”难道此时，我们应当自斟自饮，独自享乐吗？虚，以血之后，你会痛。因为你会觉得我这样花得来吗？然后你就开始进入九五了，就是说房子款也付的差不多了，官也升到差不多了，一个人到了差不多的时候，你就不敢要求上进了，你就不敢了，你敢吗？你年纪轻轻会跟你的老板讲，我三年之内要当主管，可以，反正你当了小主管了，人家不在乎。你当到副总的时候，你说我两年之内要当总经理，那你试试看啊，你自找死路嘛。名也出了，躲都来不及。所以九五就告诉你，虚以九十，真吉。这个时候，你就喝喝小酒，啊，吃一些好菜，什么都不要想。各位有没有发现，很多人就是这样认识易经，结果害死自己。易经读出很多君子，易经读出很多小人，而偏偏读易经读变成小人的人，比读出君子人还要多。你看多少人就这样了，房子有啦，小孩生了一个啦，官位也差不多啦，然后怎么样，就开始整天招朋引友，游山玩水，那不务正事，那把所有事情都耽误掉了。那你这样还不如不成功嘛。我们被这些成功的人搞得社会乌烟瘴气的话，那要成功干什么呢？所以九五的虚与九实是告诉你，你要跟大家分享啊。你能买房子是很多人帮你忙的，最起码银行给你贷款啊，那也是国家的恩惠呀。你能够争取到那个职务是多少人让你的啊。我常常跟我的学生讲，你考第一名，你要向那些没有考第一名的人表示感谢。如果他们每个人考的成绩比你高，你能考第一名吗？我看到个子高的人，我就说你要向个子矮的人感谢。如果每个人都比你高，你变成最矮的了，你有什么好神气的呢？中国人他有两个美德是世界上找不到的，一个叫成全，我成全你，我什么都不要，让给你。我们的成就是别人让给我们的，真的每个人都把你当对手竞争的话，你双手狼藉那么多的人呢、啊？因此虚与九十的意思就是说你要跟大家分享，中国一个成全一个分享，这是我们中华民族的美德。
九五，你所有的事情，你要跟周遭的人、有关系的人，你要去跟他分享，你才会增值。他否则的话，你看看好了，他随时找你麻烦，随时说你洋相。你看一个没有什么名望的人，他坐电梯被困了2个小时，人家还蛮同情他的，哎呀真可怜，运气不好。一个很有名的人，哪一天你被电梯打发，只要困1个小时，全国都知道，而没有人同情你。这就是九五应该好好去想的事情。地位越高，你的身段越要低呀。虚卦的主旨在于一个真字，表示生物之诚，于人为智，告诫人们做事要守正，行中道，避免利令智昏，贪得无厌。那么在合理需要获得满足之后，就能达到利涉大川的境界吗？通过虚卦上爻又给了人们哪些重要启示呢？入以穴，有不速之客三人来，禁止终极。什么叫做入以穴？就是你掉到死胡同里面去了，很难爬出来了。不速之客就是不请自来的人，叫做不速之客。三是多数，不一定是三个。你看，当你贪得无厌，多了还要多，然后得到这个首富啊，你排行第一什么的时候，有三种人会来找你。第一种，国税局的，来查查看你税有没有照规定呢、啊？海关来查你，这个来查，那个来查，因为你是他注目的目标嘛。他查你一个比查其他人几千个要好，当然要查你，这叫做重点管理了。第二种，勒索的、绑票的、诈欺的，以你当对象，你防不胜防。这样各位才知道，只要稍微有钱，他要请保镖，请好多个人，还是不安全。第三种呢，你的亲戚朋友都来的，哎呀，你现在很好啦，你钱用不完啦、啊，帮个忙吧。你怎么办？我们现在可以看到，21世纪还有一种叫做变形的不速之客，那个更要命。他就活生生的就住在你家里面，就是你的儿子，你的女儿，他很乖，很规矩。他没有坏习惯，他很会讨父母的欢心，就是这样才可怕。为什么？他不读书嘛。你一急问他，你为什么不读书呢？他不会跟你讲真话的，可是他会跟我讲真话。所以我看那个小孩，我就问他，我说你为什么不喜欢读书？他说我不是不喜欢读书，你看我考试都不错，我只是觉得考读书没有用 啊，读书没有用。他说我现在过的日子很舒服啊，我挣钱干什么？我只要像我爸爸妈妈那样弄几张那种塑胶卡片，我一塞进去就有钱了，我还去读书，让别人去读好了。我说那你长大怎么样？长大我爸妈的钱迟早都是我的。我说你真聪明啊，那万一你爸爸妈妈离开了，或者说难听点往生了，你怎么办？他说没有问题，他们有好几栋房子，我隔一段时间卖一栋我就够活了。不速之客啊，你飞都飞不去的啦。你看前面那三种人，你还可以禁止终极，你就要很谨慎去对付他，他一阵子就走了，他稍微有点满意他就走了，他不会长期找你麻烦的。家里那个小家伙是一辈子缠着你的，你还想禁止终极吗？父母很喜欢显示，甚至于在子女面前也摆阔，
你能害谁？你就了不起害家里那个不速之客而已嘛。啊，从小请几个人陪他，他完全不知道什么叫苦啊，他完全不知道你要需求要满足是要经过奋斗，是要经过冒险，他完全没有这种概念。许卦六爻向我们展示了需求获得终极的艰险历程。那么在生活中，我们应当如何运用虚卦指点迷津？通过学习虚卦，我们又能得到怎样的人生智慧呢？我们从这样整个卦看出来，各位就很清楚了。乡下人往往后面的发展会比较好，因为他不急嘛。都市人从小就是盲目的，一大早起来就是竞争，竞争，竞争。他连冷静思想的那种机会都没有啊！你看，有了电视以后，小孩你说他聪明不聪明？我认为是不聪明的，因为他不会想，他只会照电视那些去搬弄，他就活在电视里面嘛。我们家有三个小孩，三个小孩没有进大学一家，我们家是不买电视的。我女儿是老大，她考去交大，然后第一次去参加英语演说比赛，抽题抽到我看电视，她站起来就讲我家没有电视，所有人都觉得很惊讶，这曾教授穷到这个地步啊，连电视都买不起。不是，你要叫小孩不看电视比登天还难，你引诱他嘛，你激发他这个需求嘛，我不买嘛，你怎么样？一直等到最小的考起大学，你就买嘛，你就看嘛，来得及呀、啊，人生还长得很呢、啊，为什么要急呢？虚就是守时待命，这是中国人最了不起的，因为时没有到，你再努力也没有用，时一到。你再赶上去，你轻松愉快、啊、守时待命，你才能够了解孔子为什么讲时也命也。我想虚卦我们再从头看一遍的话，你会感觉到果然是时也命也。这个时一到好像很轻松，就好像你命很好啊，对不对？时不到搞了半天都是白费力气了，那你为什么不储藏下来？为什么不自己再充实？为什么不眼睛睁亮一点？为什么不让别人相去？你看最高明的人都是让别人相去，从文让来让去他是最高明的，现在不是争来争去，死的是自己了。读完虚卦你会不会就此心平静气？我保证不可能，因为整个的环境他是鼓励你要这样那样，所以人呢、啊，免不了争强好斗，免不了。所以我们虚卦之后就会讲讼卦。讼是什么意思？就是摆不平以后就开始口角啊，骂来骂去，骂不过就打、啊，打不过就告啊。所以讼卦是很重要的。我们下一单元就一起来研讨争强好胜，谢谢。